咯楞啊，大家，我新入手了一个解放双手的洗衣杯，快来和我一起看看吧。操作还是挺简单的，放入适当的清水，机身小巧便捷，放在角落就行。放入要洗的衣物，再挤上2泵洗衣液，按键简单，即开即洗。数显大屏可以清晰看到时间和电量。Type-C 接口，充电一次可以用10几天。透明防水，刷个牙的功夫就洗好了，干净滴。